这个不能报，那个不能报，然后就像我们在协助儿少事件，什么都不能讲啊、哦。那其实什么都不能讲。到底是保护了谁？儿少性侵案件每每发生，就算立委、儿权团体进行记者会公开披露，但媒体报道却还是隐藏加害人身份，就连哪个幼儿单位、学校名称也不能说，民众难以理解。像我自己本身是有三个小孩子，媒体有善尽他们自己权责该发挥的力量啊，应该可以修法放宽。最近北市私立幼儿园又爆发性侵案件，媒体仍然无法公开。资深音乐人许常德脸书痛批，现有儿少法规根本是地狱法规，因为不公开不会保护到孩子，反而保护到的是无良幼儿园与狼师。就连监察院委员发出新闻稿，直接公布加害者和幼儿园名称，更点名媒体可以报道。现在有一个说法说，哎，这个儿少法没有禁止媒体报道啊，是你媒体自己不敢报道啊，所以不能怪儿。我觉得这个说法是国王的新衣，向主管机关申诉，媒体就会被开罚。现有的儿少法只针对报业报道保障，希望卫福部修法方向朝只要经过媒体先行自律机制讨论后，报道内容就不该被开罚。显然我们的标准还非常非常的混乱，那么会使得不管是有些机关也好，或者是媒体也好，会觉得无所适从。所以我觉得现在当务之急啊，以这个案例我们来做一个就是大家一个参考一个检讨，也就是卫福部应该去邀请相关的单位来去定一个大家都可以遵从的一个标准会比较好一点。卫福部也回应，现在朝修法改善方向，提高民众对知权益的方向处理，把细则的部分在母法上面做更多说明。三立新闻蔡宇智、萧邦明台北采访报道。